流感 （Influenza） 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的病毒感染，主要影响呼吸系统，每年都造成大量感染与住院案例。大多数流感患者会在1、2内康复，但某些高风险族群可能会发生严重发症，其中最危险的就是流感发肺炎。流感发肺炎不仅会延长病程，还可能导致严重呼吸困难，甚至威胁生命。了解这种情况的成因、症状、治疗方法及预防措施，有助于降低风险，避免流感恶化成重症。1、流感为何会引发肺炎？流感发肺炎的发生，主要是因为流感病毒攻击呼吸道，使肺部的防御机制受损，导致细菌或其他病毒更容易入侵。肺炎的类型可分为3种。1、原发性病毒性肺炎 （Primary Viral Pneumonia）， 这种情况是流感病毒直接攻击肺泡，导致严重的肺部发炎，使气体交换受影响，造成呼吸困难。常见于高龄者、慢性病患者、免疫力低下者，如癌症患者、器官移植者。特征：症状从流感开始就非常严重，且没有好转迹象，甚至愈来愈恶化。2、继发性细菌性肺炎 Secondary Bacterial Pneumonia， 细菌性肺炎通常发生在流感症状稍微改善后，又突然复发并加重，这是因为流感削弱了免疫系统，使肺炎链球菌、金黄色葡萄球菌、嗜肺性退伍军人菌等细菌趁机感染肺部，常见于所有人群，特别是老年人、糖尿病患者、吸吮者。特征：流感好转后几天内突然2次发烧，咳嗽变严重，并出现黄痰或带血痰。3、混合感染 Mixed Viral Bacterial Pneumonia， 这是最严重的情况，患者同时感染流感病毒与细菌，导致极度严重的肺炎，并可能引发急性呼吸窘迫症候群 ARDS， 需要住院甚至使用呼吸器。常见于高风险族群，尤其是慢性病患者。特征：症状比单纯病毒或细菌感染更剧烈，呼吸困难明显，血氧可能下降。2、流感发肺炎的症状，如果在感染流感后，症状持续恶化或突然变严重，就要提高警觉，可能已经发肺炎。以下是流感发肺炎的主要症状。1、典型症状：持续高烧39摄氏度，服药后仍未缓解，咳嗽严重，咳出黄痰、绿痰或血丝痰，呼吸困难，感觉喘不过气，胸痛、胸闷，深呼吸或咳嗽时特别明显，极度疲倦，甚至意识混乱，嘴唇或指甲发紫，缺氧征兆。2、高风险族群的特殊表现，有些人群的症状可能不如典型患者明显，但仍然可能发肺炎，特别是以下族群：老年人可能没有明显发烧，但会表现出意识模糊、嗜睡、食不振；幼儿可能表现为持续哭闹、嗜睡、皮肤发紫、拒绝进食；慢性病患者如糖尿病、心脏病，容易出现呼吸困难、血氧下降。3、流感发肺炎的治疗方式。一旦流感发肺炎，治疗方式会依照病情严重程度而有所不同。1、轻症患者门诊治疗，抗病毒药物如奥司他韦 Oseltamivir， 若确诊流感，应在发病48小时内使用，以减少发肺炎的风险。抗生素若有细菌感染，如阿莫西林、阿奇霉素等，用于细菌性肺炎。症状治疗：服用退烧药，如普拿疼、止咳药，多喝水。2、中重度患者住院治疗，需要氧气治疗，血氧过低时使用。静脉输液与抗生素治疗，细菌感染严重时，可能使用呼吸器，若发生急性呼吸衰竭。若病情恶化成急性呼吸窘迫症候群 ARDS， 则可能需要加护病房 ICU 治疗。4、如何预防流感发肺炎？预防比治疗更重要，特别是高风险族群应该积极取防护措施。1、施打疫苗，流感疫苗
每年接种可降低感染与重症风险。肺炎链球菌疫苗，65岁以上长者、慢性病患者应额外接种。2、保持良好卫生习惯，勤洗手，避免接触病毒。戴口罩，尤其是感冒或在拥挤场所时，避免共用餐具，减少传染风险。3、增强免疫力，均衡饮食，多摄取蔬果、蛋白质，适量运动，提高身体防御力，充足睡眠，减少免疫系统负担。5、什么时候该就医？如果出现以下危险征兆，务必立即就医，避免延误治疗。高烧超过3天，且持续不退，呼吸困难，喘不过气，卡血，痰变黄或绿色，胸痛加剧，深呼吸时更痛，嘴唇、指甲发紫，缺氧症状，意识不清，极度疲倦。结论：流感不可轻忽，警惕肺炎发症。流感本身虽然看似普通，但如果演变成肺炎，可能会带来严重后果，甚至危及生命。尤其是老年人、幼儿、慢性病患者，更需要提高警觉。最好的防御方式是接种疫苗，保持卫生，增强免疫力。如果不幸感染，应该密切观察病情变化，一旦出现异常，尽早就医治疗，以降低肺炎的发生风险。主要诊断都需要依您的家庭医生为主。本频道只提供科普常识。